第三题，一个质量两公斤的物体在光滑水平面上受外力作用，沿一直线运动，其速度与时间的关系如右图所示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的选项 B， 两到四秒的时候，那这个图形上是一条水平线，表示呢它做的是所谓的等速度运动，也就是它没有加速度，所以选项 B 说两到四秒加速度是15公尺每秒，每秒是错的。我们晓得力会跟加速度同方向，而我们的一到两秒速度越来越大，就表示加速度跟速度同方向，也就是运动方向跟外力方向相同。而我们的4到7秒，我们的速度越来越小，就表示我们的加速度与外力呢是反方向，也就是运动方向与外力是反方向。所以选项 C 说外力作用期间，该外力与物体的方向都相同，也是错的。那么剩下的 A 跟 C 都是要算。那么我们 VT 图，我们做两件事情，直线求加速度，面积求位移。那么零到两秒钟，这边一个点，这么一个点，所以带进去 A 就是等于 delta T delta V， 零秒的时候是零，两秒的时候是30，所以算出来加速度是15公尺每秒每秒。那么选项 A 说零到两秒加速度是10公尺每秒每秒是错的。那么我们的4到7秒钟，我们也一样带进去 A 等于 delta T delta V， 4秒的时候速度是30， 7秒的时候速度是0，所以又变成1/3 -30，也就是-10。那么这个负号则代表是方向，公尺秒平方。那么要求的是外力的话，就要带 F 等于 ma。那我们的质量是2公斤，我们加速度是-10，所以答案就是-20牛顿。那么这个负号讲过，它代表的是方向，它只问大小，大小就是20牛顿，所以选项 C 说4到7秒的外力大小是20牛顿是对的。因此第三题问我们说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 4到7秒时该物体所受外力大小为20牛顿。